花莲又增加一处海钓地点秀林乡和平港，由于过去大部分都是工业用途，现在开放给钓客进入垂钓，不过只有周末开放，有许多钓客前往朝圣，记得要先电话预约，不要直接前往，以免扑空了。用力拉杆让游客兴奋不已，这里是秀林乡的和平港。今天也是趁开放特别，对对对对，我们平常不能钓啊，都不能钓啊。感受到这边生态还不错吗？有啊，生态真好。过去都是工业港，负责砂石、煤矿等原物料的运输，环境相当优美，只是过去很少开放参观，又离市区相当远，几乎不会有一般民众进入港区。那当初啊，也是希望说能够跟我们这个地方上的这些居民啊，有这种休闲的这个需求啊，做一个开放。而且呢，我们也有几次就是说，居民来进来这边开放，来这边垂钓的这个记录了。哦，那主要就是我们的目的就是要亲民爱民。和平港虽然开放垂钓，但是目前只开放周末，而且要先打电话预约登记。为了维持秩序以及环境，每天只开放100个名额。现在首度开放，让民众申请入内钓鱼，许多钓客赶紧前来体验。钓客们也称赞这里的环境相当好，也需要大家一同维护当地的自然环境。记者林杰，秀林乡采访报道。